闺女啊，咋了吧？这我买猪肉去吧，我腿又疼了。你咋这么多事？你来我这里住都不想让你来，你还一天天这疼那个样的，真是。这不疼厉害了吗？去去去，别说了，这都给你买去。小时候，哎，常坐在父亲前头，给你，出去吧。父亲是儿那登天的梯，夫妻是那拉车的牛。又咋了？从你来了俺家，一天都没来人物。我回去以后，你能在我上屋里说看看吗？那不是有干毛药的？你自己都不会吃，我得干毛药去了，没空管你。少少，干毛药就那么重要啊？这可是你亲妈，你妈得病你不想着去看、啊？还想着去玩，你还是不是人呀？他这又不是多大的毛病，就是普通的小感冒，吃点感冒药就好了呗。啥？你说吃点感冒药就好了？你说这话对的是你自己的良心不？难道我说错了？你有没有说你心里不清楚？咱爸身体为啥这样经常不舒服？难道你没有想过原因？我听你奶说，你小时候你爸不舍得吃，不舍得穿，有啥好吃的都留给你。你去上学去，你爸就给打理你。你放学回来，你妈就给你做最好吃，而你爸一点好吃都不舍得吃，都留给你了。还有咱们结婚后有了孩子，你回娘家住，你爸是不给你带孩子，还是不让你吃啊？你那一次回娘家，不都是咱爸给你做最好吃的？现在你爸年纪大了，不中用了，你开始嫌弃他。咱也有孩子，你是想让咱的孩子学习以后也这样对咱们吗？你好好想想吧。爸，我错了。对不起，我以后会好好孝敬你，不会再惹你生气了。走吧，我领你上医院，去医院看看去。张口，儿只有情歌一曲和泪唱，愿天下福。